多吃当季水果，水分有点大。我感觉我可以用挖出来换一个筷子。你个大王。就是你这个漏勺，我的那个西瓜汁儿我都不知道。哦，对，他外婆家是在那个什么，非常漂亮的那个山上。你说嘛，叫什么？就叫白云吧。孤儿还是？氏族。我就说了记不清嘛，知道为什么我有这么大的自信吗？因为我自己也记不清。对，太久没回去了。真的选瓜就得选，你知道怎么选吗？不拍吗？拍也是啊，然后呢？用树枝啊。看它切开有没有一两个耳朵。